你好，我是阿米，欢迎来到民思调查局。公元1626年5月30日上午9时，位于北京城西南翼的工部王工厂火药库突然发生了一次离奇的大爆炸事件。据估算，此次爆炸的威力约为1万至2万吨当量的 TNT， 而二战时美军在广岛投下的胖子核弹当量为15000吨 TNT。这个发生在300年前的爆炸为何有如此的威力？这就是我们今天要说的天启大爆炸之谜。400年前发生在我国明朝的这起天启大爆炸，它与俄罗斯的通古斯大爆炸并称历史最诡异的2件爆炸悬案。让我们看看300年前究竟发生了什么。天启6年5月30日上午9时左右，京城天色皎洁，忽有声如吼从城东北方借至城西南角，同时有一特大火球在空中滚动。巨响声中，天空丝状、潮状的无色乱云横飞，还有大而黑的蘑菇鳞枝状云像柱子那样直竖于城西南角。刹那间，天昏地暗，尘土火光飞急，天崩地陷，万事平成。东至阜成门，北至刑部街，长1500至2000米，宽6500米，范围内的木材、石块、人体、琴师像雨点那样从空中降下，数万间屋，2万多人都被炸成了粉状，瓦砾腾空而下，衣物远飞至昌皮，死者皆裸体。正在紫禁城内施工的匠师们从高大的脚手架上被震了下来，2000人跌成肉弹。为皇帝出宫准备的仪仗队中的大象因受惊从象房中奔逃而出，满街乱窜，践踏百姓，死伤无数。御史何谦书、潘云逸在乾清宫被震死，住在城西南的何家、潘家全被埋在途中。由于皇宫处于爆炸区边缘，使明熹宗朱由校幸免于难。根据记载，大爆炸有一个长的孕育过程，在其发生的1年时间里，即天启5年，出现了许多前兆。天启4年出现了大旱，天启5年又继续了干旱天气。灾变前1个月，归真鸟停留在京城的观象台处，昼夜哀叫。灾变前14天，冷害，霜情严重，5月份竟然白露著树如垂眠，日中不散。灾变前8天，午后天空的东北角上有云气四起，又似关刀，先是白色，后变红紫。灾变前5天，5月初1，山东济南知府去城隍庙行香，刚到庙门，知府和随从忽然都莫名昏迷过去。灾变前4天，有人看到前角门楼上有火光，青色萤火大如车轮。灾变前3天，东北方出现红赤的云气。灾变前2天，空中出现黑色云气。灾变前4个小时，天安门守门的内侍忽然听到音乐之声，一番粗乐过后，又是一番细乐，如此3叠，大家惊怪，发现声音出自后宰门火神庙。有人刚刚推开殿门，想去看个究竟，只见一个红球从殿中滚出，腾空而上。灾变前1刻，哈达门火神庙庙祝惊见火神乱动，像是要下殿，有人忙沾香跪告，火神因地壳运动晃动，当时的人们以为火神显灵，庙祝哀哭抱柱。就在此时，东城突然响起了震声。据《天变底钞》记载，大爆炸猛发之时，天启帝正在乾清宫用早膳，突然大殿震动，皇帝扔下饭碗，起身直奔交泰殿。速度之快，惊慌的内侍们一时未来得及跟上，只有一个贴身侍卫扶着他，但行到见及殿时，有木栏冤瓦自空中坠下，天启帝的贴身侍卫脑顶被砸裂，一命呜呼。天启帝喘息未定，一人跑入交泰殿，躲在大殿的一张桌子下。同时，乾清宫大殿严重损坏，一派狼藉，御座御案都翻倒在地。侍奉皇帝进早膳的太监皆殉难，无人存活。不满周岁的皇太子朱灵炯因大爆炸受惊而死。
爆炸所在地的王工厂位于大约今西城区新文化街以南、向来街以北、闹市口南街以东、民族宫南街以西的永宁胡同与光彩胡同一带。当时为工部制造、储存火药的仓库就是王工厂，那里日常火药约2吨，常储备量约1000吨。根据中国地震局地质研究所副研究员徐好明的研究，这一次爆炸的破坏半径大约为750米，面积达2.25平方公里。除了中心灾区之外，其他地方也受到了不同程度的影响。巨响传遍了整个北京城，南自河西武，东至通州，北自密云、昌平都受到了影响。这场巨灾带来了巨大的人员伤亡，仅中心灾区粉身碎骨的就人以万计，死者有姓名的几千人，姓名不详者又不知有几千人，而在皇宫的工匠因震动而坠下者约有2000人。总共预计共造成约2万余人死伤。而此事最奇怪的是，死伤者皆裸体，为空前罕见的怪事，令明末清初的名人学士大惑不解。例如周季宇，当天上午去菜市口买一篮沙子，中途遇上6个友人，于是停下行礼拜祭，礼还没拜完，头突然飞去，而另外6个人却纤毫未伤。在粤西会馆的路口有一学馆，其中有学童32人。异响之后，先生和学生俱无踪迹。宣抚新推总兵正在出门拜客，走到袁洪寺街时，一声巨响，一行的7人都没了踪影。同时消失的还有一匹据说花1000金才买到的宝马。慈恩寺街有一女轿经过，震后只见打坏的轿子仍在街行，而女子、轿夫都消失不见。而经过玄洪寺街的女轿则幸运多了，一想先去轿顶，轿中女子身上的衣服没了，人却没事，许多红杏丝衣等都飘至西山，大半挂在树梢上，还有的飘到了昌平教场中，器皿、首饰、银钱无所不有。户部张凤奎派长班前去验对，果不其然，丰润等县治树上也挂满了成堆的衣服。还有的人突然莫名其妙地出现在别人家中，更有失手足头目于数里外得知者。而落在昌平教场的衣服成堆，户部派长班去昌平查验，长班回来报告，果然衣服、器皿、首饰、银钱、鞋袜俱有。户部张凤奎将此事写入奏折向皇帝汇报。爆炸时裹挟的力量之大，也前所未有，可疑他山之石。石驸马街上有一重5000斤的石狮子飞出了顺城门外，树木则飞到了密云。除了飞走的树木，左宗志中还记载，王工厂旁的20多棵大树被连根拔起，树根向上，而树梢向下。地下的大坑有数丈深，烟云直飞天空，形如灵芝，一路滚向东北，到达西安门一带，天空纷落铁渣。而自宣武街西、刑部街南，许多厂房突然间倾倒，屋顶上尽覆土木。至于瘫倒的平房，则炉中之火劫灭，但只有卖酒的臧四家2、3间房子着火焚烧，其余的平房则完好无毁。在长安街一带，不时有从空中飞坠而下的人头或者眉毛、鼻子或额头纷纷扬扬，而在德胜门外坠落的人臂、人腿更多不胜数，伴随着木头、石块、家禽等像天雨一样落下来，景象惨不忍睹。曾经推测关于引发这场灾难的原因，专家们众说纷纭，除了火药焚爆、地震和陨石坠落说外，还有飓风致灾等观点。每一种说法都有自己的根据，但都无法全面解释所有的诡异景象。地震灾难说，据史料记载，经济仅明代就有大小震100余起，官方未明确此灾为地震所致。灾变前后，如大震一声、电震、震撼天地、实际地震、震后等种种迹象，虽与地震均有诸多相符之处，但是在离震灾中心较近的建筑，如真寺、承恩寺等，
均未受到多大的破坏。这种情况也是举世未见的。再者，蘑菇状烟云也不是地震出现的景象，又如不论男女皆尽裸体，寸丝不挂的现象也不是地震的后果。至于灾变中产生的巨大冲击波，在地震史上也少有先例。陨石灾难说，文献中但见标光一道，内有大光，烟尘涨空，百昼毁明等记载，与现今科学证实的陨石坠落时会出现的情况很吻合。而且当陨石坠地时，会发出巨大的震动声响，这与记载中的有声如吼也一致。不过陨石说又难以解释爆炸发生之前出现的那些情况，以及为什么会将几吨重的大石狮子抛到数里之外。对于陨石坠落这样一件大事，在历来重视天文观测的中国，天文水利观测记录中却点滴未见，很难解释得通。火药焚爆说，对于这次巨大的灾变，明末清初的志史书中多认为其是王工厂灾，意为皇家部队的火药库爆炸引起的。王工厂明中期一度制造过火药，明代军队对于火药热兵器的使用非常广泛。明中后期，明军使用火药的部队高达60%。王工厂确实有一定数量的军火储存，附近有兵营和军火库以及兵工厂，但其规模比不上现代中国的兵工厂大。即使军火库里的火药成堆，但当时的黑色炸药威力相对较小，所以就有人推测，就算全部点着，也不过将军火库以及周围的房屋烧光焚爆为平地而已，绝不会死伤数千数万人。特别是当时的司礼太监若已明确记述，王工厂是负责管营建的皇家部队后勤部，有钱粮草马匹是真的，也不排除有储备火药的库房，所以将都城灾变一起推给王工厂爆炸是错误的。当然，王工厂也在爆炸范围内。居住附近的百姓说，王工厂有铁砂纷纷飞散，但这是在蘑菇云、灵芝云落地之后，冲击波摧毁了小火药库储蓄室是必然的结果，绝非王工厂失火引起的灾变。况且史志各书如实记载，这次灾变不焚寸木，焚燎之际全无。因此，也有人认为王工厂是灾变的受害者，根本不是灾变的罪魁祸首。那么，天启大爆炸罪魁祸首到底是谁？1986年，在天启灾变360周年，北京地质学会等20多家团体发起了一次研讨会，专门用现代科学知识和手段对这次灾变进行了一次广泛深入的探讨。种种说法莫衷一是，但每个观点都没有摆出无可辩驳的证据，使人完全信服，也无法解释这场爆炸中会出现的低温无火、荡尽衣物的罕见特征。这个千古之谜，不知何时能解。